人生无常态遗憾这件事真的受不了。我们小时候，其实我爸是有家暴，他走的最后一程，我有很多话其实想要跟他说，但是我无法控制，也不知道，就开始半小时就眼泪就一直喷这样子。中秋节后再回去看你，来不及，很自责嘛，我都一直走不出来，就是会做噩梦，然后梦到他过得不好。马里欧真情告白，却让李佳玉吓坏。这给谁的一封信？我的小孩子，我的是给女儿。哦，又来又给小孩。其实我在写的时候已经哭过。你也不给老婆是不是？看这样谁敢结婚呢？欢迎收看《女王大人》。晚安，你们好。晚安。今天我们邀请到了4位来宾，他们个个都有历经过一些刻骨铭心的生离死别。哦。到底这些故事有多么的揪心，多么的不舍？今天的气氛可能会有点，有点重新厘清你跟人事物的关系。我或许你今天听了也会永生难忘。好不好？我们欢迎他们出场。来，介绍第一位，马里欧，马哥。还有，欢迎小玉儿李佳玉。欢迎林可彤。还有，欢迎王宇杰。欢迎4位。我说你们是有讲好要穿什么衣服，怎么这个调性这么相同？我们今天聊生离死别，所以你来鞠躬的。就说这个主题不适合穿太明亮。今天就因为这个主题，特别要都穿得很庄严，你看，对，庄严，对不对，马里欧？我是带了一点红，过了半百，身边的人都还有或者少数几个人奔6的哦，不要奔6的，你知道，对人生的感触已经就是不太一样了，对，不太一样。所以这场来宾是有年龄限制的，是40以上才能来参加。陈哥的加入，让我们整个平均年龄提高了。本来我们都年轻小伙子啊，对，我们都低了，他一来，对啊，康宏来了，傀儡嘛，这是什么啦？好，我们扯平，好吧，我们扯平。好，这位办喜丧的朋友，这个我们扯平了。好了，今天我们要聊的就是这一题，永远忘不了此生最难忘的生离死别。我其实是我爸爸过世，我觉得是让我最大的感触是有很多的遗憾，因为在你多大的时候？其实是在2015年那时候30几吧，都10年前了。对，可是你跟你爸爸有很多的纠葛哎。对，这个才是最难的，因为我不知道有些人如果还不知道，就因为我们小时候其实我爸是有家暴，那但是也就不多说那一段，但是因为从小呢，我跟我爸爸的关系，在我的眼中，你知道从小是爸爸是说什么就是什么，然后天威不可犯。对。他回来下车的那一刹那，就决定你那一天是好过还是不好过。所以你们也会被打？对，我以为是妈妈哎。我好一点，就是我妈跟我哥都会，就是我算是真的事情严重到，就是我也会，就是也会被波及。对，被波及。那个时候就我爸开始生病的时候，就是他开始有了癌症。其实他一直要我回去看他，但我妈也会担心。其实有很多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家暴，我们会离家出走。但离家出走呢，我们出不了国，因为我们的护照其实都在我爸那边，所以我们很容易被列入黑名单。所以我们回去有可能就没办法出来，就当时的状况了。所以为什么？印尼吗？那个时候，所以为什么那个时候我爸生病的时候，我一直有点不敢回去，就有很多原因，就很怕出不来，或者是很怕，就有一种恐惧是，我好无法解释。你说你原谅他了，但是。我就不知道见他我会怎么样这样子，我不知道见到他，因为我有一次因为一个戏剧的宣传，就是也是看到我爸，那时候他年纪开始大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一看到他第一眼，我的眼睛就像水龙头，眼泪一直掉，身体开始发抖，我无法控制，也不知道，就开始我第一次才知道哇，原来剧本说什么面无表情，眼泪喷
喷出来，真的是我半小时就眼泪就一直喷这样子。然后那时候我们还在戏剧宣传，他们都说你还好吗？我说我真的没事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我就一直不敢回去。那当时我收到一个简讯，从一个莫名就是很奇怪的号码，我就点进去。那个时候是我爸已经娶了一个新的老婆，她是小我3岁，对，小我3岁。然后他写了那封信，就说他的意思是说你怎么都不回来看你爸？他说难道你是现在当明星了不起吗？就是连爸爸都不认。其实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但是可能他那个新的老婆不知道，所以我也没有回，我回不了话，就是我说我想跟他说我不是。因为当明星跟这个无关，但我也不想跟新的老婆说我爸以前对我怎样，因为说不定他没有对这个老婆怎样，所以我隔了很长一段时间，我最后鼓起了勇气去看我爸。那时候我爸状况已经没有到，就是有一点病恹恹。我有很多话其实想要跟他说，但是那个状况我觉得好像也没什么，好像。也不知道说什么，然后其实旁边的人，当时的那个他的新的老婆，包括当时有一个牧师，他们的语气可能帮爸爸祷告或干嘛，都会讲一些就是祷告帮他的，就是讲我妈就是那么调皮，把我们孩子都离开他，讲了好多。其实我听了我很不舒服。别人祷告都在重伤你妈。其实他不是那个意思，不了解，他们不了解情况，就是当时我们是怎么被家暴，怎么逃离出来的？就他们不知道，我不能怪他们。但对我来说，那个是一个很难。当下我要看到我爸，就以前对我来说，他可能是一打我们可能这是一个当面抹黑的画面呢。对，我说很特别。我觉得我好难。你知道详情，可是又不能够解释。对，所以最后呢，就是我们帮爸爸祷告之后，然后我们就是去楼下，就是在聊天的时候，他们又在提到最后我就受不了，我就跟他们说，我就有些事情你们不知道，不要多说。我说家里的事情很多事情是不是你们想象的？你们觉得我可能你们觉得我不孝，但是我说我不是没有原谅他。就是我说原谅跟忘记是不一样的，就是我没有忘记，只是好像我原谅他，可是就说不出来。然后我说我是有很大的勇气，今天才就是过来看他，对。没事谢谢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有点难说。然后隔了一段时间，我爸就走了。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我在工作，在拍8点档，我就请假。然后妈妈跟我哥，其实我哥是被打得比较严重，然后我哥跟我妈可能就觉得他们不回去，因为好像也不知道怎么办。但我一直觉得我有一个遗憾，就是觉得好像当时看到他也没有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我觉得这是最后一次我可能可以帮我爸就做一点事情，所以我就回去了。那我当时回去是跟我爸的第2任老婆的小孩，就有第2任老婆的小孩跟我们是比较亲，所以我们就回去。好大的家族哦。对，很奇怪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可能一般人好难去理解的。然后我爸有第1任老婆的小孩是是同父异母，是我这辈子没有见过，就是我只有听过嘛。所以妈妈是第几任了？我们知道的是第3任，就是我知道第3任，所以后面逍遥女士已经是第3任了。第3任了，对。然后我去的时候呢，就是跟第2任老婆，我们是算很好的。然后我们回去的时候呢，跟他的新的老婆又没有见过嘛，所以我们就坐在一起。然后那时候在殡仪馆，然后他们说爸爸的遗体要送走了，要送走，那小孩跟老婆就可以上车。然后那时候我就跟我那个姐姐说，我们车没有叫我们呢。然后我们就想说那就第1任老婆的小孩就上车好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就开车就自己去了那个坟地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坐的区域不是家人，是亲朋好友区。宾客。对。然后我就觉得好奇怪，因为在我知道的正法夫妻最后应该是我妈或者是新的老婆嘛，但新老婆也跟我们坐在亲友区。然后当时下葬的最后一眼说，小孩看，孙子孙女看，但没有我们的份，就是那种感觉，我觉得好复杂。那是你亲爸，然后你可能有很多不熟，然后连他走的最后一程，我好像也不是他的小孩在去像局外人。对，然后我觉得他下葬的那个时候，到后面是我们跟现任老婆跟那个是我们最后是已经盖土了，我们就自己就是合个照。然后那个时候我也是就是觉得可能最后一次碰到那个家族，
我爸的第一任老婆的大女儿是我见过，我就跟他说，我可能也很难再回去，可能看到你们，我是想要去看一下姐姐哥哥们这样子，我想要认识，然后。哇，弄稀稀疏疏弄了好久好久，最后呢，他们就是碰到。那当然，他们说哦，我们不知道你们的存在，我不知道这是不是真的。但是我看的时候呢，我觉得我有点不争气，我就眼泪就一直掉。我说我看到你们，我觉得，因为我知道我爸是唯一没有打的老婆，跟小孩是第一任老婆，然后我就说我今天看到都打哦，然后我就在下葬的时候，就是已经结束。我说我看到你们，然后我就开始一直掉眼泪。我说，很开心看到你们，特别是我爸最常讲的2个，姐姐，他最疼的女儿是有2个。然后我说我看到你们，我终于对到脸跟名字了。然后我也爸爸常常讲到你们，然后我觉得很开心，看到好像我爸在那个家庭是扮演一个好爸爸这样子。然后讲完我就很像另一个平行时空的爸爸，就离开。然后我觉得近几年有很多的遗憾，是因为就我爸是一个很神奇的人，就是前一阵子我有回应你，然后我们就在聊天，跟我哥就是同父异母的哥哥在聊天，他说他有听过一个故事，就是在我爸走之前。好像他发生过一个车祸，然后他昏迷了10天之后，我爸的个性变不好，就会开始打人这样子。然后我就觉得他是不是其实爸爸是真的是因为生病，因为以前他的那种对我们的方式是我觉得有点教育，对他有爱我们嘛，好像你说爱，然后又觉得怎么会这样子对我们，所以有很多的。就觉得很想要跟他聊，就是说，可能在他的心中，真的，妻子、孩子就抛下他，到他快要死了才回来。我相信他有他的伤痛，但是我不知道他知不知道我们为什么会不敢回来，就是。哇，你有好多疑问，对我好多没有答案。对，最可爱的我们还问爸爸，就是说爸爸你到底有几个孩子？然后他讲了13还是14，我们就很疑惑。我们算一算有12个，那另外2个是谁？有一些可能没有名分的，他也生了。到现在我不知道我爸到底有几任老婆跟几任小孩，不知道你有多少兄弟姐妹？不知道。关洛英有办法吗？我绝对没有，搞不好可以试看。我信哦，这个我觉得搞不好是。关洛英搞不好可以哦，信这个。就问他为什么。我来讲一个好，因为我爸也家暴我哎，真的假的？你长这么可爱，而且我可是跟他对打的哦。你妈妈也是因为这样离开的？也没有，因为我爸不敢打我妈，因为我妈蛮凶的。你不凶吗？你也凶啊。我长大就是凶啦，因为我小时候我爸爸还是很疼我，可是长大之后他就有一点点那个经商失败，所以那个什么情绪就很不好，性格就大变，然后他就会觉得说，那可能就是因为他没有办法负责任的养我，所以我觉得我开始赚钱之后也会对他讲话就没有那么尊重。对，所以他就会觉得说你怎么可以这样子对我讲话，所以2个人就很他已经自卑了，你还这样对他？兄弟姐妹吗？爸爸妈妈就生我，可是他之后也是有跟别人各自有家庭，就有妹妹。对，可是之后的妈妈也跟他又离婚了。我是屏东人嘛，然后我来台北工作的时候，我也是。对，你好，你好是什么？我爸爸就来跟我一起住，可能2个人讲话就不好听啊，或者我要给他钱，然后我就说我给你钱，你为什么不给妹妹？就是我妹那时候还在念书，然后就会很多不开心。对，然后就最后有一天我回到家就觉得他有点怪怪的，精神状况很奇怪，我以为他中邪。然后他想说我们先去行天宫拜拜。看起来有点恍惚吗？对，因为他从来没有在我面前只穿内裤。可我那天回家的时候，发现他只穿内裤，我觉得好奇怪，怎么在我面前只穿内裤，然后讲话有点奇怪。然后我就去完行天宫拜拜之后，就觉得那不然去看医生好了。那时候我才25岁，所以已经是快20年前，也没有 Google， 所以就是没有什么知识。然后去医院之后，医生就马上说要进急诊了，就说是中风啊。对，然后中风完就加护病房一阵全部，我还帮我爸换尿布，因为那时候只有他也没有老婆了，然后他的其他女儿都还很小，然后我就想说完蛋了，中风，我现在就已经没有什么钱，然后你又中风，我不知道怎么养你，然后我们2个就等到他整个住完院大概1个月，然后复健什么的，跟我回家，他就会时间很错乱。然后常常自己走出去，他就会回不了家，会打电话给我，所以我在工作的时候就会非常紧张，然后我就很火大，跟他说：“你这个状况就是要去住安养院呐。”然后那时候我爸还55岁，不愿意住安养院，然后我也没有办法理解他，我们就大吵一架。然后吵完架之后，
我就说不行不行，因为那时候我很常在香港工作，台湾两边跑。然后我说我这样一不在你旁边，你一个人住，完全我是没有办法安心的。然后我就说，那不然你就回南部，住在他的前妻家附近，然后好照应，好照应这样子。然后我的那个阿姨也说 OK 可以这样子。然后那时候我就付香港的房租、台北的房租、高雄的房租，然后想说一定要撑下去，然后就照顾爸爸。对不起。怎么了？对，然后我今天把这个，那时候我就想说，完蛋，我可能嫁不出去了，怎么就是感觉他的病要拖很久，然后肩上的那个经济的压力很大。结果我爸不到半年就走了，真的是也是中风吗？可喜可贺。对，他笑了，所以也是因为中风的并发症，他都已经解脱了，对，解脱了。其实对啦，真的没有，可是很难过，因为我记得是一个中秋节，然后我就打电话跟他说，哎，我很想回去看你，但是因为，哎呦，太夸张了，因为我很怕塞车，还是我中秋节后再回去看你。结果好像隔几天打电话就一直没有人接，来不及了。对，来不及，他就自己过世自己在家过世了，对，所以我也没有看到最后一面，所以就真的很难过，然后但是那时候就会很自责嘛，觉得自己怎么中秋节没有回去，或者是说我也不需要那么急着赚钱，如果我可以陪他常常去看医生，或者是多了解他的状况，或许就不会那个时间那么短，然后而且在他在过世之前，我们还是很多争吵嘛，因为我到很大，他都会因为我跟他讲话不礼貌，我们就会互打，然后打完我就会叫他离开我的家，我就叫他走，走完几天他又会回来，我们俩就好像那种夫妻在吵架一样，离家出走然后又回来，就是我跟他的感觉就一直不像是他是一个可以照顾我的父亲，反而是他好像是一个我要担心的孩子。走了之后大概有10年吧，我都一直走不出来，就是会做噩梦，然后梦到他过得不好，然后我就有一阵子还会梦到他跟我说什么你要吃素哦，吃素对我才会比较好，对，然后好常梦到都是他在一个暗暗的地方，然后就好像不开心，然后我就觉得我要赶快去烧纸钱，就是一直会有一些很不开心的。你心里有好大的遗憾呢。对，然后一直大概过10年哦，有一天我就突然梦到他跟我说，再见，我要走，我要去别的地方了。然后我看得很清楚，他跟我说再见，然后就往前面走，前面是一个很大阳光的地方，然后一个山草地上坐了很多尼姑，他们好像在念经的感觉，然后他就往那个亮亮的地方走，然后我就觉得哇很棒，爸爸可能是去他该去的地方，是一个好的地方了，然后我不要一直去觉得自己做错事情，因为就是对啊，意外发生，就是没有办法，我会在他的身边。讲完什么舒服一点？因为你刚刚已经讲到最后爸爸那个画面啦。草皮上的那个，对啊，那些尼姑有一个结尾了。其实我没有来，就是没有在外面讲过这件事情。然后今天看到这个主题，我很想来，是因为我知道很多人走不出来。然后我很想说狗狗的事情讲一点点，因为我狗狗是我牵在手上，然后从后面被车撞死的。哇！所以我是很 shock， 说它怎么会发生这个事情？然后我整个就是，而且它是离我家只剩1个路口就到了。然后我觉得最可怕的是。从那天之后，我一直觉得有一个男人站在我家的客厅，每天晚上我就这么觉得哦。闺蜜意外来的突然，李佳玉悲痛自责。他是一个男生，但他是我的闺蜜。然后我记得我那天呢，就是下班回家，我弟还是我妈就跟我说，哎，那个谁谁谁有打电话来哦。然后我就忘了这件事情了。然后呢，结果呢，过了大概3个礼拜以后，他过世了。哈？他说，因为他，这个也太多了。当下我的感觉是觉得，我觉得不能这样想，不能这样想，不能这样想啊。最可怕的是，从那天之后，我一直觉得有一个男人站在我家的客厅，每天晚上我就这么觉得哦。然后我就觉得很害怕，没有办法好好睡觉。那时候我刚生老2，
所以就是精神状况也很差，然后有2个小孩要顾，然后我老公出差2个月，那时候是疫情的时候。最后我就一直去叫自己去认真去想那个人到底是谁，然后就是撞到我狗的那个人，因为他下车的时候是拿着电话，可见他应该是在讲电话的时候开车，没有看到下面有狗，所以他撞过去，扭到他，可能是扯到他的绳子，把狗扯过去这样子，所以我也看到我的狗死掉的样子，然后我又看到那个男人，可那男人是戴着口罩，所以整个就是一个创伤症候群在我的心里面很久。然后我就觉得很多人可能因为很多家人，然后宠物的离世，然后就精神变得很不好，然后很不开心。然后我今天会想要来这边分享这个，我觉得让我会很悲伤的事情，我就是想要跟大家说，你只要去正视它，然后慢慢走过，不管是短或是长，有一天它就会过了。然后你把问题找出来，像我现在走在路上或是骑车、开车，我都会觉得我很怕我被撞死，就是一直觉得我可能会蹦一下我就会出车祸，就是因为那一次车祸。小心总是好的，对，对不对？柴犬哦，对，这是我的狗狗，对我养了7年，然后很乖的一个狗狗，你看它有多可爱，很多表情哎哈。对啊。小玉儿，嘿，来，你今天的难忘的生离死别跟谁、跟什么有关？我从20岁开始出外景嘛，然后其实出了大概11年的时间，然后其实我们出外景真的很累，是因为以前可能1个月，尤其是刚开始前几年的时候，可能1个月大概有至少半个月到2/3个月，因为最长的外景可能是25天的外景，对，所以你很多人每次出都塞2-3个礼拜，对，所以人生中你会缺席很多事情，比如说很多长辈的葬礼，很多朋友的婚礼，我是完全都没有去参加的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其实这个事情的主角其实是我的高中同学，他其实是一个。我记得他是高1下高2的时候转到我们班，他是一个男生，但他是我的闺蜜。因为以前我们是高中是舞蹈科的，然后我们在华冈艺校上课嘛，然后前2年我都算是住在山上的宿舍这样子，然后他是从台中上来的，所以他也是住在阳明山上这样子。然后直到高3下或高3的时候，我们快毕业了，然后我就开始搬回家。然后搬回家的时候，因为他也是住在台中的学生嘛，然后他就是有时候就没有地方住。然后那时候呢，可能就是会有像山上会有一些租约的问题，所以他就是会想去住一些朋友家、同学家这样。然后那时候我们家省住宿费是吧？对。然后我们家刚好有空房间嘛，所以就是有时候会让他来住。那间房间就直接就算是很像就是他的房间的感觉这样子。然后他算是我们那个团体中的那种开心果，因为3388的这样子，很可爱的一个男生。然后他住我们家的时候呢，他还会帮我整理房间，因为我是一个很乱中有序的人，自己讲乱中有序的人。然后他是一个比较有洁癖的人，所以呢，他就帮我们家，就是每次我就家很乱，然后我就去工作或者去上课回来之后，我就看哇，好干净，就我们家，对，我们家那时候感觉就是有一个玛利亚，扫地机器人，对。然后所以其实他就是有帮我分担，对。然后但是我们因为毕竟我们还是小朋友，就是小孩，所以我们还是会有摩擦跟争吵的时候。其实我说真的，就是在我的脑海里，我已经忘记我们为什么会吵架，但是我记得的就是我们常常吵架，然后只是常常吵架，一言不合，我就说你不要住我家了，下次不要住我家了，这样子，就是会有这样子的争吵。然后他就会说好啊，那我下去住谁家，他就不住我家了这样子。但事实上可能我们又和好，他又会打电话，那时候说我今天可以去住你家吗？或下礼拜可以去住你家吗？这样子。然后他又回来，然后我们还是会把那间房间给他这样子。然后其实我妈我弟就是都是很欢迎他的，对。然后我开始出外景。那算是我开始应该说我开始进入演艺圈工作，然后开始出外景的时候，然后我那时候因为那是好久20几年前，然后那时候还有家用电话的时候，所以其实很多人都是用打家里电话，不太有人打手机的。然后我记得我那天呢，就是下班回家，我弟还是我妈就跟我说，那个谁有打电话来哦。我就说他有说要干嘛吗？他说没有啊，他就找你。然后我心里面的想法是，他应该是想要来台北了吧？我想说他可以直接上来，或是他如果要。他会再打一通电话来给我，所以我就完全没有回他这个电话，然后我就忘了这件事情了。然后呢，结果呢，过了大概3个礼拜以后，然后3个礼拜是有个同学，是高中同学打电话给我，他跟我说，你知道
那个谁谁的事吗？啊，我说啊，他怎么了？他说他过世了。哈，他说因为他北上来台北，住在别的朋友家，然后他打地铺，然后可能冷到了，然后肺炎，然后在医院就1个礼拜不到就过世了。这个也太突然了。当下我的感觉是觉得，哇，这太突然了啦！我来了。对，因为如果他住在你家，就不会这个样子。因为我觉得是不能我这样想，不对啊，能这样你不想。能这样想啦。因为我们家有一个就是好好的，有床有房间都把它弄好好的。可是如果我有正视这个问题，就是我没有，不能这样想。就我觉得我应该要在怎么说呢？如果我在这一段时间，因为我其实工作就是我一直会把工作放在第一。然后当时年轻的时候嘛，就是所以其实很多的友情或亲情，我都把它放在比较其次的位置上。有些剧情会这样的安排，我们看过一些让人家觉得扼腕的故事，对，就是错过的那一通电话，没想到是最后一通电话，对，或者是讲完的那通电话，没想到再也没有下一通电话，对，这个故事有没有常常有？哇，这种很有意思，让人家。然后而且其实我有点，就是我说我不敢面对，是因为其实我到现在都还没有去看他。对我甚至找不到他在哪里，这样也联络不到他家人，联络不到，而且我们高中同学都没有人，没有任何人确切的知道。他有些人就是可能有去看过，可是那些人好像要么就是不在了，要么就是联络不到。所以其实我后来，因为我本来听到的时候我很错愕，可错愕完之后，我还是继续的工作。我想说好，我有可能3个月或几个月后，我赶快去看他，因为在台中。就我就一直没有机会，然后后来要找的时候就找不到了。小玉儿，你觉得这是不是好机会？你可以现在他可以跟我们制作单位联络啊。如果他的家人，那可以联络一下你们吗？还是联络你啊，私讯你 IG 或者是我那个都可以耶。联络当然也可以啊。联络我，对联络我，联络我可以私讯我 IG，就是怕，因为毕竟。我觉得留下来的应该也都是长辈，应该是很久了，对，很久，因为这很久了。突如其来的噩耗，连他也无法接受。我们在美式餐厅上班了，她又是我底下很得力的女生，很得力的战将。我知道她感情不顺，同事就打给我说，马哥，那个谁谁找到了。我说在哪里？他说在二滨。哦，太傻了。对，我就觉得好一样。我要讲的就是我们今天讲生离死别，我非常的幸福，我的爸爸妈妈都还健在，我老婆的爸爸妈妈也健在，所以我是在一个非常快乐的情况下，我是我们家的单传，独子单传呐，金孙呐，所以最疼爱我的奶奶走的时候呢，我那个时候已经知道人是生离死别了，我没有掉一滴眼泪。那时候多大？差不多国2还是国3，已经不到15岁，已经大人了。然后将近15岁，我知道奶奶最疼我的，然后我没有掉一滴。我爸爸是长子啊，我爸长子，我爸也没哭，我爸就是处理事情。我现在我跟我爸爸妈妈我们很珍惜每一次相聚的时间，但是我们都会面对这个事情。我妈妈甚至说，我的后事你们都不要管，我捐赠大体，我要当大体老师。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？当一个人生病，你可以预期到他会走嘛？我要讲的故事是，我的同事是没有预知他会发生这个事情的。走得很突然。对，我们在美式餐厅上班了，我们大家都是，我是 server 的那个领班，那个时候是叫领班啦。然后她又是我底下很得力的女生，很得力的战将，因为每个经理都有每个经理底下的部属。然后呢，我知道她感情不顺。然后他就是去碧潭，然后就想不开，太傻了，对，就想不开，然后那我们落水的原因我们都不要去追究，反正他已经想不开了，他就下去了，然后找不到，过了1天多找到了，同事就打给我说，马哥，那个谁谁找到了，我说在哪里？他说在二滨。当你看到1个礼拜前才跟你吃饭，或者1个礼拜3天前、4天前才跟你一起上班的人，一起在台上跳甩头舞的人，然后现在躺在然后他要验尸啊，
然后那个距离呢，大概就是我现在看到他的大概就是在你们圆桌的那个距离，然后门大概那个夜市的那个门大概就是大概这么宽，因为要推的它要这么宽。然后我就看了一下这样子，然后他就躺在上面，只剩一条内裤，一个女生只剩一条内裤，然后全身都是那个好像从田里面都是土啊，头发也都是土，都是乱七八糟的，然后躺在那边潭底了，最让我觉得那个感觉就是，隔了一天，然后我们上班，比如说那个你也跟我去看的，他说马哥，那个谁谁谁有托梦给我，我说真的假的？他说对，他说你帮我跟马哥讲，他们都叫我马爷，他说你帮我跟马爷讲说谢谢他来看我，可是很不好意思，我让他看到我这么糟糕的状况。我就觉得好遗憾，我说你一个好好的女生，然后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所以我就说你没有办法预知的事情，就突然间的这种事情，你会让你觉得，哎呦，怎么生命这么无常？今天这个气氛跟我们平常不太一样，不太一样，没有过的。我曾经在去年年初的时候就有感而发的写了一个去他的来日方长，来日并不方长，对，放在心上。来第二个环节，好，如果明天就是人生的最后一天，你想对谁说什么？我们用刚才的顺序好不好？他们每一个人都有准备一封信，我的超长哦，我是觉得我因为要对谁，我好多人想说，所以呢，我觉得我可以最后一个。你们觉得太长，感谢字幕开始出来。但如果我们活不久，我们也听不完。真的，对，我们如果活不久也听不完那一封信。对，所以好棒哦！是不是替你们想？如果他的信太他如果信太长的话，我们就开始上字幕就好了。对，我们开始跑字幕。对，跑字幕，然后慢慢的，然后那个声音出来导播他录到觉得真的太长，就把 out focus。focus 啊，就越来越糊，越来越糊。好，可以，所以我最后一个好了。事不宜迟，好，欢迎林可彤。啊，就到躺中间讲哦。躺中间，我觉得我写太躺中间。这个人是谁？啊，我的孩子啊，因为如果我要走，这最放不下就是自己的小孩。老公没有在那里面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因为如果我走，难过哦。如果我先走一步的话，他就是还有第二次的机会啊。哦，对，是挺开心的吧？成熟一点。只会放不下自己的小孩而已啊。来，欢迎，请。好，如果明天就是我人生的最后一天，我想说，我的人生非常的开心。我有遇到很多挫折，但是最棒的是，我都拥有。不要看了，对不对？干嘛看？我觉得我想要跟我的孩子说，我的妈咪的人生非常非常的快乐。然后虽然我遇到很多挫折，但是我觉得最棒的是我有那个勇气去面对。然后我也觉得我给你们最棒的就是我好乐观，然后好健忘，好多不开心的事情我都忘记了。所以如果有一天我已经不能在你们的身边了，我只想告诉你们，如果你们遇到所有的挫折，妈妈不能够去帮你们加油打气，或者是帮你们面对，但是你要记得，你有妈妈很乐观的这颗心，你们一定可以解决所有的困难，而且可能没有我在你们身边，每天告诉你们好棒，你们好棒，但是你们要记得，你们是最棒的。然后我觉得，如果要离开这个世界，可能让我最舍不得就是我不能每天告诉你们我爱你。对啊，就是希望你们记得，就是妈妈永远永远爱你。很棒。讲完。哇，太快了吧！哦，太快了。来，讲得很好，可以得到2张卫生纸。谢谢。马里欧真情告白，却让李佳玉吓坏。谁给谁的一封信？我的小孩子，我的女儿。又给小孩。其实我在写的时候已经哭过了。你也不给老婆是不是？那这样谁敢结婚呢？我觉得听完这封信，哭的比较惨应该是你老公吧？要不要跟老婆？怎么从头到尾没提到我？小雨啊，我要讲吗？我没有对象哎。写一个，没有对象。有，我是对自己，因为可以。其实这一句话，就是如果明天就是我人生中最后一天，其实这句话我常常问自己。哦。就是我每天，就是我不知道，可能是出外景，不知道出到第几年之后，我就一直有一种出去就回不来的念头，活在当下，然后把每天都当最后一天的去活着。然后其实
人生肯定会有很多的遗憾，然后比如说我现在还单身，然后或者是我可能还没有小孩，或是自己的家庭这件事情，这些都遗憾，对不对？对，可是你要说人生遗憾，那说不完。我们得去想的是，我的人生其实，我觉得我很幸福了。我去了这么多的，看到不同的故事，然后也有就是生命中有很多的很多的人是疼爱我的这样子，然后。所以我觉得，其实各种的遗憾或者是各种后悔，但是我在我当下的时候，我可能都已经做出了我人生中当下觉得最好的或是最正确的决定了，这样子，当下觉得的。而且因为好像对，比如说你要对家人、对妈妈或是对留下来的人，我觉得那说不完，因为。好像要交代很多事情，然后可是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课题，然后每个人自己的课题都有，那是他们自己的课题。然后其实我在人生这一路，我已经背了很多人的课题在身上了，所以我如果真的是最后一天，我就想要轻轻松松，然后什么都不要想，然后放松的过自己想要过的生活，可能只是喝个什么咖啡，然后去看个什么风景这样子，对。然后对，所以我就只写给自己这样子。对，干嘛？来，好，很短哦。好，就是这个世界，本来就没有好跟坏。我爱我生命中出现的所有，感谢这趟旅程，感谢我自己。我觉得我在这趟旅程呢做得很棒。然后，我爱你，谢谢你，对不起。请原谅我，就这样。OK。跟谁对不起啊？跟自己啊。对不起过。就是这4个字，这4句话是那个夏威夷疗法，它其实是一种清理自己一些负能量的，就是我爱你，对不起，谢谢你，请原谅我。就你如果心中有一些负面的情绪或什么，其实可以一直不停的把这4句话。就是重复。我爱你，对不起，谢谢你，请原谅我。对。来，马哥，今天最棒的一个地方就是你让。其实我在写的时候已经哭过了。马哥字很漂亮呢。五子登科，你搞定了，就这样，宝贝。谁给谁的一封信？我的小孩子，我的女儿。哦，又给小孩，你也不给老婆是不是？我今天还拿了白玉的一个红包。哎，一定要的。当我提笔写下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心里有千言万语，但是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。身为父亲的我知道我与你们之间的年龄相差48岁，可是让我比许多父亲更能思考我生命的长度和与陪伴你们的意义。今天我想借着这个机会告诉你们，我心中最深、最爱的你们，还有你们是我的牵挂。首先是给我的女儿普密，你来到这个世界的那一刻起，我的生命我就被赋予全新的意义。你是我最珍贵的礼物，你是我永远的骄傲。你每次跟我撒娇，你的笑，我的心都被融化了。每次你叫我爸爸的时候，我都感到无比的幸福。你成长的每一步，我都尽可能的陪伴你。虽然有时候我会很严肃的去骂你，对你要求，对你苛责，可是请你相信我，我对你的爱是从来不缺席的。你是我生命中的光。是我在世界上最深的牵挂。无论未来你走到哪里，遇到什么困难，请你记住，我是你身后永远最支持你、最爱你的爸爸。即使有一天我不在你身边，我的爱也是跟星星一样，永远照亮了你的前程。再来是我出生12天的儿子。今年3月，你来到了这个世界，成为我们家的一员。他叫大万，蒲大万。你的来临让我感到再次觉得生命的珍贵与奇迹。虽然我们的年龄差距更大，可是我对你的爱跟姐姐一样多，一样浓。你是我们蒲家新的希望，因为你是我们蒲家唯一的，又是一个单传，也是独子。未来的路很长，无论我在哪里，爸爸的心永远跟你们存在。
我尽力的为你和姐姐创造美好的回忆，也用我所有的力量来保护你，教导你如何面对人生的难题与风雨，一定要成为一个善良而且坚强的人。孩子们，生命是一场奇妙的旅程，我非常的高兴成为你们的父亲，这是我一生中最大的幸福。虽然我也比别的父亲年龄长，但是我对你们的疼爱却没有因为年龄的差距而减少。我们相处的时间不多，所以我更珍惜与你们相处的每分每秒。我不知道我还能陪伴你们多久，可是我要让你们知道，无论未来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永远爱你们。如果那天到了，我不在你们身边了，请你们不要悲伤，我的爱会一直永远陪在你们身边。如果你们感到有风在吹你们，那是我在拥抱你们。另外，我想跟你们讲，爸爸爱你，而且你们要听妈妈的话。另外，我要跟我老婆说，老婆，我爱你，我下辈子我还是愿意做你的老公。好感人哦。这个信要留着。哎呀，你看这样谁敢结婚啊？王宇杰最后的话却让陈哥快抓狂。我已经尽力了。很棒。会有一段英文是因为我歌的中文有一点差，所以我想说，你跟很多人讲话，我跟很多人，你跟每个人都说了，没有每一个人，大部分的人，我怕有一个人被遗落到怎么办？就是我家人很重要的家人。我很庆幸你没有得到金钟奖。你看这样谁敢结婚呢？这个谁敢？我们好多牵挂。我每次说我要买什么给我老婆说，我老婆说不用，你陪我们久一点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这一句好。你健健康康就好了。所以啊，你只要走红了以后，自己要注意啊。不要纵欲这样子。你走红了以后要不要夜夜笙歌平衡你的生活。来，雨杰姐。好，但我们准备上字幕了，来。那我还要带我的 reading glass。你带，这也是很正常，人生正常的过程。他要走过来戴个这个眼镜，字写那么小哎，没有很大了，各位，我这老花眼很严重，怎么办？我已经尽力了。很棒。会有一段英文是因为我歌的中文有一点差，所以我想说，你跟很多人讲话，我跟很多人，我怕有一个人被遗落到怎么办？我很怕，如果我明天真的出什么，因为这个可能是真的是我的遗书，所以我把我人生最重要，但是我把最重要的几个人我还是要写这样子。你跟每个人都说了，没有每一个人，大部分的人，就是我家人很重要的家人。我很庆幸你没有得到金钟奖。感言哇，音乐来我也不走哇，讲15分钟呢。来，请灯光请改变。好，好好的说哦。给我最爱的家人跟朋友们，就是虽然我离开了，但是请不要太难过、太悲伤，因为你们我的人生真的很幸福、很圆满了。然后妈妈，谢谢你，在黑暗的童年的时候，你为我跟哥哥就是当我们唯一的阳光，然后即使环境再不好，你总是带着我们去发现就是美好的每一个小的东西，每一个片段。你教会我们，即使再不好的人，或许他有他的伤痛跟他的理由。你总是教导我们要理解、包容、保持善良，因为你的乐观，我们始终就是一直都有一个温暖的心，也相信爱。虽然我常常开玩笑，就是我妈真的比我乐观很多。然后如果你先离开，我可能会走不出来；但如果我先走的话，我相信你一定会很难过，但是很快也会振作起来，因为你能够往好的方向就去想。所以这次真的是我不孝，让我先走一步，但我会先过去帮你找好房子，然后铺好路，等你来的时候，一切就会准备好了。那如果来生我还想要当你的女儿，或者更好，我希望我可以当你的妈妈，就是可以帮你铺好路，让你可以有很好的生活。然后给我哥哥，从小我一直觉得你是天才，学什么都比别人快，比别人好。然后我觉得很想要成为像你一样有才华的人。就是 William, you inspire me in every way with your talent.
and your creativity and your passion for life. I hope you never lose your passion for life and always believe that I always believe that you will do great things. So keep up the positive energy and please don't let the noise of the world dim your light. 然后给我另一半，就 baby 谢谢你，就是你的爱让我能真正的做自己，谢谢你一直鼓励我，让我去追我的梦想，然后活出我自己想要的样子。希望呢我们的回忆成为你人生的养分，然后让你可以勇敢的去爱、去追梦，然后过得很幸福快乐。还要给我干妈，我干妈也有，我干妈谢谢你就陪着我们，就认识你之后呢，你教我很多事是我小时候没有学到的，然后你的温暖跟爱就弥补我，从我爸缺乏的爱。然后每次在我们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我在最低落的时候，就带着我们去出国散心，就是谢谢你让我更懂得爱自己，然后找到我的力量。然后还有我阿姨跟我的表弟表妹，然后谢谢我的阿姨们，因为你跟妈妈的感情，就是让我知道家人的可贵，然后也让妈妈可以顺利带我跟哥哥就离开困难的日子，然后甚至到美国回到台湾的生活。我真的希望你们永远幸福快乐。然后表弟表妹，我唯一的遗憾就是你们住在台湾的时候，我刚好很忙，都没有时间陪伴你们，这是我唯一的遗憾。所以我希望你们可以过得很好。还有给我的朋友们，就是我是一个很被动的人，然后谢谢你们，就是可以理解我这种，就是不会主动约你们，然后每次都等你们约我，让我愿意出家门跟你们聚会，让我感到温暖。然后我想要送就是你们一句话，是 Helen Keller 的，就是我们曾经享受过的美好，永远不会真正死去。我们深深爱过的人会永远活在我们的心里，所以我会永远活在你们的心里，然后我会永远守护着你们，这样子，谢谢。太多人了，对不起，有上字幕了吗？我们会视情况。好。人生中最大的错误就是以为自己还有时间，总以为岁月漫漫，有的是时间去挥霍、去等待，总以为明天很多事不用急于一时把它完成，很多人无需立刻相见。不急。希望大家看了这一集之后，我们可以真正的珍惜在你身边的人。要记得哦，3不5时，爱要及时。女王大人，下次再见 ，See you。我会记得的。快订阅未来中文台 YouTube 频道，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女王大人哦。